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白鹿庄 man 被全网嘲，是他太冤枉还是网友太较真儿？可能是这2年娱乐圈太无聊了，隔3差5都能冒出来一个古早言行挖坟事件，足够雷人但无伤大雅的，那就是呵呵一笑一个梗，当事人还能趁机翻红一把，比如你是我的神和我的皮都展开了，踩到红线的就没那么好玩了，轻则被口诛笔伐，重则有塌房危险也说不定。这不，女演员白鹿近日就成为了那个不幸的踩雷者。事情的导火索源于《跑男》中的李晨，他在最新一期节目里因一句他们2个女生会是我们的累赘而引来了网友的质疑和不满。好在大黑牛迅速认怂道歉，在舆论发酵之前让自己及时脱身。可谁曾想，战火却悄咪咪地烧到了同样常驻《跑男》的另一位嘉宾新晋小花白鹿。因为同样性质的言论，这姑娘也说过，而且不止一次。具体都说过些什么呢？乍一听倒也没啥，主要就是喜欢在微博和各种采访中自称男嘉宾、男孩子、男人，还会用超娘的来形容妩媚的造型、动作与角色。那么司空见惯又让人听着那么不对劲。最为不对劲的要数白姐名言“男霸总和小母狗了”，公开称女性为母狗，这不骂人吗？联系上下文来看，他应该是为了对应女霸总和小奶狗，因词汇匮乏完了一出不合时宜的临场乱发挥，本身并无恶意，实属无心之举。但正是这样的司空见惯和无心之举，才让这件事格外具备讨论价值。将无意识当中的弯弯绕绕一点点拎出来，比直接进行赤裸裸的道德审判要有意思得多，也有意义得多。白鹿错哪了？网友称白鹿为精神男人，这个形容蛮精准。总体而言，他的被扒言论包含2个思维惯性：第一，习惯性以男人自居，和男人站在一起；第二，不经意间贬低女性特质和女性群体。这2个思维惯性当然是连在一起的，似乎只要和男人站在一起，让自己看起来也像个男人，他就能站在高处以嫌弃和调笑的口吻对女性指指点点。可他自己也是性别女啊，女人何必为难女人？关键就在这里，他一遍又一遍地自称男人，不断地和女性特质划清界限，就是为了弱化自己的性别属性。因为女性身份并不能让他感到光荣和自豪，非但不能，甚至会让他觉得自卑且弱小。但披上男性身份，仿佛穿上了一层厚重魁梧的铠甲，走2步震3响，再没人敢投来轻蔑的眼光。还是男权社会下的厌女情节在作祟。性别女会被赋予很多负向的定义，软弱和无能便是其中之一。李晨不经意的一句“女人是累赘”，和我们从小就听到的“女孩子不必太拼，做轻松一点的工作就好”，全都是对这种传统性别观念的温柔响应。而身为男权社会主体的男性，则代表着力量和勇气，所以阳刚之气是褒义词，超娘就是骂人的话，气质阴柔的男性更是会遭到嘲笑和欺负。究其本质，这都是在以性别来划分人的高低优劣，即不管男人女人，像女人便是低人一等。所以当一个女性越是恐弱，越是容易对自己的女性身份充满厌弃，厌弃到一定程度，便会不顾一切地切割生理性别，强行跑入男性阵营，和所谓强大为伍，就此屏蔽自身的弱。他们甚至会表现得比许多男性还厌女，从而自证对男性身份的认同和忠诚。看起来大大咧咧挺爷们儿，其实内心对自我极其不接纳。说白一点，精神上是跪着的，无法坦然自若地承认自身的独特、丰富与可贵，于是只能通过切割与雕刻来重塑自我，投靠另一个阵营，以阉割自我为代价享有男性阵营的力量与荣耀。这是自我成长之路上的偷懒，
更是男权社会规训下的无奈。据说，越是精英女性，越是容易持有恐弱心理，成为精神男人。毕竟，一个女性想要在事业上不断向上攀爬，往往会遭遇很多的阻碍和污名。要么是上文提到的温柔陷阱，女孩子不必那么拼女人，最重要还是嫁个好男人。没有男人疼和孩子的女人是不完整的。似乎事业心和进取心强一点，便不符合传统意义上真女人的定义和标准。选择安逸，甘当附庸才算尽显女人本色。要么，当你凭自己努力居于高位时，通常少不了各种闲言碎语。一个女人做到这种程度，你相信她全靠自己？与其说能力强，不如说人家豁得出去。似乎女人成功的第一条法宝，永远是靠男人上位，能力因素永远微乎其微。你看，这就让人很尴尬。你不想乖乖做笨蛋美女吧？人说你不像女人。你好不容易做出点成绩吧？人说你睡来的。咋整？转头一看，男人没有这样的困扰啊，吃苦耐劳，奋勇争先，天经地义。不会总有人过来劝他别太拼，做个安静的美男子就好。事业有成了，更多的目光会自然投注于他的天赋和努力上，而非背后的女人。那既然如此，不想原地踏步又不想掉入温柔陷阱的女人，干脆选择切换性别，把自己包装得像个男人。说到包装，这个包装方法也是颇有讲究。你的适度不能真从头到尾像男人。从自称男嘉宾的白鹿，到早些年的范爷七哥，哪个不是浓妆淡抹皆相宜的大美女？她们完全不会在装扮上偏于中性，还是怎么美艳怎么来，在护肤和治妆上砸的钱一点不会少，不厌其烦，洋洋得意的称哥称爷，大概是他们向精神男人靠拢的唯一努力了吧？那不然呢？他们又不傻，成年人嘛，总是奢望在现实尽量允许的前提下什么都来点儿，强大的感觉是要的，身为美女的福利也不能丢。众所周知，男权社会下，不是你生理性别为女就能理所应当的成为真女人，能激发男性欲望的才可以。所以漂亮女人从来不缺花团锦簇，不够漂亮则无人问津。财富、学识、性格等其他层面的优点也顺带显得不值一提，勉勉强强，似乎没有外貌这一层的点亮，你整个人就是不予激活，一片灰暗的存在，再多优点也不具备被看见的资格。所以千百年来，女人总是在为变美而不遗余力，渴望变美的女人始终是最好割的韭菜。既然如此，已经很美的女人当然不会轻易丢掉自己的优势，她们嘴上称爷称哥，也并不会让自己的女性魅力有所折损，不过是安全范围内的一种自我标榜。而真的在外貌上很男性化的女性，不管你称不称哥，都会引来猎奇的目光和嘲笑的言语，都难免会因不够有女人样而遭遇身份认同危机和社会的排拒。